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午安，欢迎收看2025德蒙召集青年排球邀请赛。在今天，我们在台北市立体育馆所进行第3场的比赛，将进入到女子组的赛事，要由我们来自台湾的中山工商对上来自中国大陆江苏的星海高中。今天的这场比赛是由我陈耀奇以及我们的李教练来为大家做转播。教练你好，主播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已经一连看了2场的比赛，刚刚2场比赛，第一场比赛打满5局，是3战到最后是打满5局才分出胜负。那前面一场比赛风商则是直落3击败了福城。对，我们前面看到了高中组男生组的部分的7-7因为前面来讲的话，都是我们前面8强的选手。那各队来讲的话，其实第一场我们就看到打满5局那5局的部分来讲，对抗非常的激烈。没错。看到风商去年我们113学年度的冠军队，顺利的玩3-0赢了福城。那风商我们知道，在男子组其实现在有点近乎王者的代名词了。对。那待会儿看到女子组的比赛，现在看到江苏星海高中这是跨海来台湾参加这次邀请赛的球队。那由陆凤娇总教练带领了11位年轻球员之所以讲年轻球员，是因为说11个球员里面有6个超过一半是初3要暑假结束才升上高中的球员但是在今天已经先跟着大队到台湾来参加这一次的邀请赛，我们待会来看。但是虽然说年轻，但是整个星海高中全队平均身高是来到了179.5公分，在国内其实接近男子组的平均身高，差不多。对。他们这一次阵中有5位180公分以上的球员，虽然可能年轻，但身材上有优势。那待会就来看一看我们中山工商对上星海高中打起来究竟是什么样子的一个表现。对，那大陆队来讲的话，就是每个队来讲，他们高中组来讲，其实他们的选材部分来讲，每次都选得非常好那我们知道，不管大陆队他们的女生或者是男生，他们唯一的条件就是身材条件要先好，才能进去所谓的省队，或者是所谓的进去国家队等等。那真的大陆，其实我们知道中国女排在过去有这种长城的封号对，在亚洲不止，甚至是世界上都有它的不败之力。但是近年来有一点起起伏伏。不过在上一届的之前的里约奥运，其实大陆女排又是拿下了奥运的金牌。对，其实在这个女排部分来讲的话，我们知道那女排一直在中国大陆女排来讲，一直在持续的在世界上面都有一定的地位存在对。而最近也越来越多，就是大陆出身的这种选手会到了欧洲、国外去打职业排球，到美国去。对。今天在这一场女子的比赛开打之前，我们特别安排了有一个开球仪式。何卓飞是我们的执行委员，再一次。对。我是用上手来打。1年1度的登峰造极青年排球邀请赛那是在男子组部分是把国内的8强球队都请到现场来比赛。那在女子组的部分，今年的部分是有5支球队，另外加上了第6支球队是来自于江苏星海高中跨海来台湾来参加这个邀请赛事。现在除了我们的何卓飞执行委员之外，另外有促进会的常务监事召集人王家珍小姐，还有李一中顾问，另外博优企业有限公司曾爱玉董事长，大家一起在场中和2支队伍参赛的队伍来合影。
那在画面左边，穿着这个有袖子的蓝色球衣的，就是江苏的星海高中。那另外一侧同样穿着蓝色球衣啊，但这边是无袖的这种球衣的部分，就是来自台湾高雄的中山工商。中山工商在去年的 HVL 高中排球联赛的部分是拿下第5名。在113学年度，还有前一年112学年度，连2届都是以第5名坐收。不过在队史上有14次拿下 HVL 高中排球联赛的冠军啊，那也有3次是写下连霸的记录，在过去是有山中传奇这样的美称啊。是在中山部分来讲的话，以前其实把整个台湾的女排部分、高中组部分，其实冠军几乎都囊括在手上哦。对，那出了很多的国手。包含的一些现在都已经当教练的部分，教练对一些非常非常好的选手。那当然是他们，其实，在中山工商，他们为了经营这个球队，其实他们每年花了真的很多钱在投入这个东西，包含自己的队医、自己的一个设备，什么都有去投入。其实他们花了很多用心在我们的排球上面。对，其实有一段时间几乎就是国家队的代名词。没有错，对。他之前也曾经特别到中山工商要去采访，他们真的那个排球场规格规模，其实也和国训中心当时的国训中心其实差不多，对。好，这边中山工商先发球，廖新平的发球，一个2号攻击，对，推到4号位，打在网上。虽然身高上在对面星海高中是占有优势，不过看得出来现在是有点嫩。对，因为其实中国来讲的话，他们的选手不像我们国小就开始发展那么快，对，他们比较慢一点。其实赛前和陆丰娇教练稍微聊了一下，他们发展排球有的可能初1才开始，对，或者5年级、国小5、6年级才比较开始。那我们国内其实排球啦，从国小真的就已经有不错的发展。现在国小、国中、高中有点这样，一路的打上去。对，只要真正算起来的话，像高1、3来讲的话，台湾已经可能打5、6年。对，对，就是小学大概4年级开始接触这个排球这样。接发同样有问题没有办法组织好进攻。现在球来到中山工商场内 ，C 快用拨过去，小心。照锤被拦回来，还有再一波，2号位直线这边接起来垫高了，看来是chance过来，再推4号位，这个球用戳的戳过去，机会球，看这一波怎么打，谁来打？时间差，有好球，5号。这一球打下来了，黄子婷这个球打下来就是完全没有人拦来看一下慢动作。黄子婷从2号位置切到3号位置打时间差，1对1空档就非常大，仍然是廖新婷的发球，3-0。哇，对，要注意这种球没有举到位的情况，这边的一个江苏省的处理的小球要注意一下。星海高中的第1分了，靠的是吊球得分。好，现在换上来发球是4号傅玉，身高有186公分，今年也是只有1年级。有cover到，哇！这一球最后是爬过去啊。对 ，Lucky Ball 拿这1分拿下来，现在4-1，中山工商领先。哇，只站着打而已。对，女网真的这个身高真的其实不用跳，手举起来就已经出去了。才算起来是小高1来讲，是187。金宇秋，是虽然写1年级啊，但事实上教练说是初3啦，就是国中刚毕业，还没有真的进到高中啊。好球！直线攻击，对，这一球靠直线。
5比2。继续发球是5号的黄子婷。黄子婷3年级毕业于基穗国中，这球攻击出界，对6比2。中山也是有一个像国3毕业而已，初3毕业12号举球员，对，周云倩，周云倩，对，他也是，他是从大寮国中。好像打直，但有点突锤哦。对，没有打包覆在手掌上面哈。那今天看到那个星海高中的部分来讲呢，他们的攻击比较直线直路，就还是我们讲比较嫩的打法，就是球来，然后就是最长的那个攻击线下去啊。他们这举球员跟时间的配合上面还不是那么完好了，就是说没有那么 perfect 这样子去做好。就说时间上的拿捏，其实有时候是说，像中山队就要小心一点，一些虚攻球啊，或是小球部分。对。那虽然说我们这一次来台湾受邀前来参加比赛的星海高中，团队中有7个1年级初3毕业，还没有真的进入到高中，但过去他们在中国大陆这边排球史上其实算是有蛮重要的地位发展排球已经蛮长的时间。那现在中国大陆有一个所谓排球博物馆，也就成立在星海高中的校园里面。那像现在之前的国家队队长龚翔宇，就是他们的学姐。学姐，对。龚翔宇是不是到美国去？对，他去美国职业。对。快攻！好球，失误。确实，在战术的运用上比较灵活，比较多变。对，是我们中山的部分。对。那这也回到就是过去我们中华队、台湾队有选手出去，常常面对就是身高手长的球队。那正好现在对面就是这样子的队伍。怎么样利用战术上的变化、路线的变化、时间差距突破？这个难得看到。那这场比赛现在总算看到在星海这边，对，有精彩的攻击啊。这个是2年级只能。185高度。董植冉，12号。中国队来讲的话，他们的快攻一直都是很优秀。对，有199 200公分的。直接瞬间，对。打在手上有。对，那我们今天只看到中山大概都是用9号在攻击得分其实在整体的变化，中山还是比较单调了一点点。蔡金平身高177公分，是中山工商全队里面的最高的球员。对，他现在在2年级而已。对，中山全队今天我们在报名的球员里面，平均身高是166，平均比起对面是少了对，快15，是34公分9比4，目前轮到星海工商的发球，12号董植冉的发球。没有发好，发手指头。好，10比4，再轮到中山工商的发球，现在发球15号的杨富轩。杨富轩身高170公分，毕业自福丰国中。这样子回去，中间快攻，太挤到，第一时间用上手，但只擦到，没有把球挡下来啊！球最后这一分拿下来是星海国中得分，星海高中15比10。等到1号也是1年级的白芷涵，他要发球太长啊，过长的部分。白芷涵这个球发球出界，现在再轮到中山工商的发球，11比5。罗云倩就是1年级的举球员，后排。
对中间的长球，很开啊，只能拨过去。拨过去，对。2号位这个球打直线，直线好球。刘云倩的发球。哇！本来以为直接要 ace， 好球，前排插到后面垫起来，第3球呛死，有过吗？有，单脚。哦，这个贝贝也被接起来，但是得分。对，你看到整个中山来讲的话，举球员做得很好啊。他虽然是只有现在升高1而已哦，但是整个举球配球哦，包含在发球部分来讲的话，都有一定的水准，而且他是惯用手是左手，对。吹持球了，持球，对。好，这一波在刘云倩的发球下，中山工商是连续得分。我刚刚教练也提到，就是除了一个惯用手左手比较少见之外，虽然是1年级跟队上的学姐搭配，但是配起来其实感觉默契已经不错。不错，因为其实大部分毕业的选手都会到中山去。那其实在这个暑假部分，可能一毕业，国中毕业就到那边去练习。那整个过程里面，其实他们搭配算起来已经1个多月了。所以说，相对来讲，应该是很熟悉，而且一开始就让他当做先发来讲的话，代表他在球队那边扮演的角色是很重要的。对。我们常讲排球场上举球员就是灵魂人物了。虽然炮手很重要，但是没有一个好的举球员去把战术去规划出来，去分球给这些球员哦，那也不一定打得出好的成绩。对，因为举球员很关键，球的长短、速度跟配给谁，如何得分就非常非常重要。14-5，机会球，小最后啊，连打过来都没有，2个人看了一下，愣了一下。对，这最怕了。我们在排球场上最怕就是我要让给你，你要让给我，然后最后没有人处理这个球。其实正常讲，我们都会喊声音哦，那我把球打过去。这一波已经发超过4个球，快攻。所以中商队要注意的，中山高中要注意一下啊。当新海队接到好球的时候，就注意他的快攻球，因为他的快攻可能是他们得分的资料，得分的最方便的手段。4号位这边，哇，可惜了，这球自己打在白带上哦，被弹回来。对，这是5号队长。这是新海高中今天连续得分，7-15。2号位打在手上有，后面补到长攻。正好对到自由球员哦，这边来看4号位的处理，好球。往前这一波刚是中山工商占优势，打过去有好球，哇！漂亮。对，3号我们在金宇秋1年级187公分啊，哇！其实我看到中国大陆来讲的话，其实他们现在是个水准，可是你1年完之后2年看，他们水准就不一样了。因为我们去，他们应该是属于是第3、第4队的幼队，就是省队上面的下面的大概第4队幼队，可是他们想要爬上去一个关卡一个关卡，其实是要经过一个训练，而且他们很快速的到一个阶段。那他们的强度我真的可以想象啦，说一个省就几十队这种高中球队哦，大家在互相切磋，一个队上光是学校里面也绝对不止1队，学姐学妹互相在拼哦，那个进步的速度会很可怕，很可怕，而且他们上去之后就到另外一个程度，对，就是说可以继续发展就上去，不能发展就不见了。而且先天就是讲身高条件已经这么好，对。好，这今天新海高中第2次自己的发球失误，轮到发球是中山高中4号的廖心瑜，打的是主攻位置。
chance， 快快攻！攻！哇，触网了。哇！而且2个人去拦到了，但是在这边哦被吹了触网。对，因为拦网的动作还不是很好，对手啊顺势的拍到网，下去，对，高度是很高啦，对。他们其实感觉他的垫脚尖就那么高。这一次是中山工商的吊球，对，一个8包球。蔡新平，对。廖新宇继续发球，比数目前18比8，中山工商暂时领先。小球，还有做准备，轻轻拍，好球，过去了，后排打平了，有点太随性哦。对，没有把球处理好。处理球挂网，最后现在球落地，分数来到中山工商这边19比8，现在双方差有11分。廖新宇的发球，斜线，哇，有碰到哎。对。在自由球这边是有把球有接到，但可惜哦，李君礼这边接到球，但最后是球没有能够在后续处理。对，在细腻动作上面可以再要求一点，太慢了一点点哈，手腕上面勾得太慢。哇，有一颗稳定性哈。而那发球，中山工商张永琪也是毕业自大寮国中。哇，直接发球得分了。对，21比9。张永琪要继续发球。快攻，还有漂亮，打直线，对一个蔡新平哦，这个侧着身上去啊，只用手腕勾下去，22比9。张永琪继续发球。哦，现在的规定来讲的话，就是手不能拿太高，做非法那个掩护的动作。哦。对，新规则里面有改。我在过去是很常看到这样，对，发球的时候2手就高举哦，阻挡对方视线。现在只要球高，你手举起来，球过你的手上面的话，就算非法出球。所以在第一场球赛的时候，裁判就有吹到一个球。来到23比9的分差，这边做了球员的替补。对，王艺轩是1年级，新园国中毕业。修正球，长推4号位，赵达直接，还不错，漂亮。这才高1生哎，刚上来就建功。对，现在24比9，仍然是7号张永琪的发球。现在来到了中安工商第一局的局点。快攻，有，再给王轩，连得2分呢。替补上来的王艺轩为中山工商拿下了第一局的第25分，25比9，中山工商拿下了第一局。
回到比赛的现场，2025年登峰造极青年排球邀请赛在第一天女子组的第一场比赛，这边哦，现在场中是由来自台湾高雄中山工商对上来自中国大陆江苏的星海高中。那在第一局是由中山工商先拿下，现在进入到第二局，由星海高中来发球，发球是6号的球员陈宏熙。中间快攻直接突破对方的拦网，拿下了第1分，中山工商。以身高来讲，星海高中平均身高179.5，将近180，那中山工商平均是166。但是在经验值上，其实前一局已经看出来，其实中山工商是要优于对手。对，整个协调灵活度跟场上呢来讲的话，其实以经验来讲的话，还是中山比较优一点。因为我们看到这场球赛来讲的话，其实主要星海部分的失误率就比较高一点。刚刚长推到4号位要给金宇秋了，不过球太贴网，最后也没有能够出手，2比0。球打过去，不过后面防守也接起来。难道有？还有修正球，有点在球的下面打，比较没有力道。哦，好球，还有触网了，对，先拍触网。可惜后面接得很漂亮。对，我看到他的主攻手来讲的话，星海高中的主攻手他们都跟球还配不起来啊，在整个时间上面的一个掌握还没有那么好。高度都很好，腿都很长，这弹性肯定都不错，但就是在球的经验值上还没有那么熟练。对，这可能还要需要再磨、再训练哈。不过如果说今年请来了星海高中，如果明年有机会再来我们会看到，我相信会看到这些所谓初3刚升上来1年级的球员，他们的进步一定是非常大，一定很大，不一定明年我们因为各队都毕业，不一定打不赢他们。哇，这一个我们再说到 A 里的一个快攻我们打斜线得分。那因为他们拦网的动作手势来讲的话，包覆性也没那么好了，所以说我们的突破性来讲的话也比较容易一点。所以已经这一局就看到2次是没有拦网，但是球被打进来。对，4比1。哇，好平推这种球，举球不好处理吧？不好处理，直接顺势勾起来。对。有一个上手接球使得2传举球员这边比较难处理，最后这个球没有能够打过去，5比1。中山工商现在在第2局也取得领先。哇，这球又飘又快，很凶的一记发球，单脚，单脚背飞这个球虽然不是很强，但够快，而且球落地再拿1分。对，那中山的部分来讲的话，其实机会球蛮多的可以好好做所谓组织的第2波攻击，可以让自己更流畅，当做是一个练习的机会。对，那其实这样子多练习来讲才会多进步，但是要好好要求一下自己，当做一场练习的过程。短了一点点推过去，先来看星海高中斜线，还有，敢打好球。对，哇，2次，2次连击这个球点很明显，对，球点没有抓好，重心往后移，球还在原地所以说这时候造成了所以2次，7比1。哇！接球的是3号的金宇秋也是星海高中1年级的球员那在这边一个比较高的球，那用上手来处理，只是挡了一下，这球最后还是后面球员没有办法来接续处理，又是发球得分，8比1。那现在其实对学校，因为中学来讲还在放暑假还没有开学。那等到大概对最后一周，那等到在10月下旬开始各种学生联赛陆续要开始，开始要打资格赛或者是预赛等等
那像对于 HVO 这些球队来讲，现在就是尽可能的多打比赛啊。对，希望到开学，这个联赛开打的时候，已经有一定的稳定度、一定的成熟度。他们会先打一些像永信杯啦、华中杯啦、马祖杯这边开始打，然后到12月份的时候，这刚好是 HBL 的一个预赛。8-1，比数目前是中山工商暂时领先。那星海把刚刚的10号选手换下来哦，那个举球员换下来，举球员就180了。哇！这边又是一个发球得分哦。对，然后5号吴子婷的发球哈，其实非常具破坏性。发5颗了。对。继续发球。这是机会球。来看中山工商这边给谁？4号位，又是打穿。对。蔡建明从4号位的强攻突破了对方的双人拦网，再次把球打进来，10-1。哇！不知道勾给谁？对，快攻！又触网了，对。哇，又是这边的 miss 对，经验比较嫩一点比较没有经验的情况下，在拦网的时候，他们觉得球会摸得到，觉得直接拍，但是其实都拍到空气，就拍的网子一样。这轮黄子婷的发球还在继续当中。过长了，界外。连常开玩笑，发太久手酸了手累了力道抓没抓好，这个球发太长，出界，11-2。发球是高嘉玲，星海2号的高嘉玲哥。马上回击一个发球出界，送了1分。刚换下去的替补举球员。2个 setter，2个举球员，一个180，一个178，比我们攻击者都还高。哇！像中山工商，其实他有战术你看他现在发球从头到尾都发13号。对。分差来到11分，这边也使得星海高中再度喊出暂停。发3号金宇秋的位置那每个球都是不管曾宇秋站在直线或者是斜线的位置，都发给他当然，这也就是我们策略性发球，你的稳定度要够啦。我要想打哪里，真的能够打到哪里。对，发球来讲的话，基本的部分来讲的话，到了我们台湾来讲的话，高中水准来讲，其实都有一定的能力发那个阶段，但是所谓的稳定跟所谓的破坏性够不够才是最重要的。其实，在现在的高中排球联赛 HVL 部分，已经有不少女生球员是用跳发球。对。在过去可能比较常看到男生，女生可能比较多是漂浮球或者什么，但现在其实有跳扣这种，其实慢慢都有。目前在高中组女生来讲的话，会有几个主攻手对，有这个能力。对，他们就是手腕非常好，他们用跳跃发球的部分。很强的发球发在边线旁边，新加坡球员还是接。后排的处理，现在看中山工商快攻，没配到，挥棒落空。其实一个甲组的球队来讲的话，我们其实很不喜欢看到这样的失误。对，因为这种失误来讲会很伤因为这种球在平常练习，我们练习真的很多了，但是在比赛的时候就这种失误是挥棒落空，其实我们不是很喜欢看到。所以说，那表示前面都是配得很好的，结果最后是送分的结果。对。3-13。其实正常来讲，重要的关键比赛，这种球就是要得分。结果你竟然失误了对，整个影响到整队的士气。气势一来一往。对。后排好球。前面嘉永教练有说了，就是这个时候，虽然双方实力有点差距，那正好就是拿来练。对，磨练的机会。对。14-3。
哇，出网了！我今天第3次了。跳起来之后重心怎么拉不住？核心还要再训练一下。跳起来发现球是已经过去对了，他举球他是后排，对，他是后排不能碰没有错，但是没有收回来。15比3，分差来到12分。越位，哇哦！15比3，应该是刚进去而已哈，队形还没有什么练的情况下面，所以还不熟悉。接发哇，后排举球员，后排的犯规，他实时跳起来之后，球在手指尾滚过去了。17比3。好球，快攻，对。今天难得看到几个，在第1局还看到了2、3次啊，那第2局算是总算在进攻的战术上，新海高中这边终于能够发挥一颗。对，因为在这一局部分的接发球比较没办法到位，失误率又高的情况下面，就看不到他们的攻击。快攻。中山工商利用中间的快攻哦，打在对方手上，往旁边弹，后面没有人能够卡把到这个球。18比4。太长了，还要处理过去。难到哦，对，这个就是人强，对，哇！但是接下来哦，这个吊球硬哦，过中线吗？场上的犯规让新雅高中拿到球权。罚球是1号的翟芷涵。第2时间，好球！19比5。继续是中山工商的发球，快攻有，看中山工商触网了。往前的犯规让新海高中哦再拿1分，6比19。现在发球的是6号的陈宏基，身高176公分，也是今年要升上1年级的球员。左手顶过来，我看新海这边的进攻，轻轻搓。对，哦，台阶哦，对。这运气还不错，打过来拦网之后，球碰到了标志杆。对，因为他拦网的手那个角度部分没有把球包覆回来哦。比数来到20比6。张永琪的发球，哇，快攻被拦到。有在等哦。其实中山工商有在看哈，其实只要接到位，好像都打快攻，都打快攻。那中山，我觉得他们的战术应该是要往2侧去打，因为个头那么高，他们闪一下，对，要集中在中间攻击，时间差，其实那个战术来讲，其实不是很有效。哇，这球拦到很好，好，直接处理过去。先来看中山工商。直接垫高，哦，又是往对方手里面打，小球啊，轻了，对，很有想法，没有拨过去，对，很可惜哈。他说，对这样的身高，也许今天对方嫩一点点，所以会被你打穿，但是如果再稳一点，其实理论上可能都过不去，过不去，对。
22-6。直接过去了，看，这个球也是照打，打得不错，太贴，再一次，还是被收起来哦。对，后排的防守还不错，再一波，这球第3次，有自由救起来，又打在手上，现在看要过来。哇，被拦到了！我今天其实虽然青海高中身高这么高这么好的优势，但是扎扎实实拦的不多，不多。对，因为他们整个的手型技术不是这么好啦。因为你看到他们的拦网的手，其实都离网子还有有点距离，所以拦到的球其实会弹起来，一个小弧度这样弹起来，没有办法直接这样砰砰掉到地上这样子。7-22，现在轮到发球是新海高中4号的傅玉，身高186公分。哇，这个球就拦好了。对，这个就是我们在讲的，就是真的拦网应该是这样子，但是其实以新海高中球员今天这样拦到的球不多啦，就经验上真的还是嫩一点。这1对1拦网来得很好哦。8-22，快攻，有赛，对，这个球快攻就有速度了吼，整个的速度都有起来，举球也配得好。23-8。在第一局呢，后面几分其实有做球员的替补啊，那时候让让其他球员王一轩上来打了2颗，对啊，2个对打得很好。那新源国中高一生，哇，这个球也打得很好。这有发挥身高的优势，对，3号金宇秋他现在目前就是比较差，就在接发球。可是以他身高来讲，目前攻击来讲，其实还是可以的，进步很大的空间。可是我觉得187公分，对可是我觉得他有那个型出来了。但接发球的基本动作，假如你要当主攻手的话，需要接球的时候还是要基本的能力还是要好一点，对，要练一下。好球！其实就像中山这个球，主攻手就打得很好。对，我们攻击手不是在打对方的手，我们有办法闪拦网的手，这才是最重要的。而且他闪得很好，就是对当做一个练习作用。不然你一直每次都往人家手上里面打，虽然对方的手拦网面技巧性没那么高啊，可是真的碰到刚刚主播讲的那么强的话，其实就回去了，每一球都回去。好，慢慢的到了第2局的后半段，我们看到新海高中慢慢打出他们的队形，有他们的优势，身高，timing 对的话，好球也一颗一颗出来。对，整个型整个有出来的比较有的整个队形都有出来的。主攻手金宇秋，哇，闪得好！这个球完全直接大队啊，25-10。中山工商再以25-10拿下第2局，目前局数2-0领先新海高中。
继续回到比赛的现场，2025年登峰造极青年排球邀请赛，在今天第一天的比赛晚场，在女子组第一场的赛事，由来自台湾高雄中山工商对上来自中国大陆江苏的星海高中比赛，现在进入到第3局，这局要由中山工商的廖星瑜率先发球，直接接回来哦，在网前这边漏了。对，其实这个抱抱球应该是要自己主动去扣球或是接球哦。那其实在原地用手去捞，其实这样子是蛮不好的一个动作。好，这边现在第3局是星海高中率先得分1-0，靠着在接球部分的 miss， 现在强攻打在对方手上，对，再一次，再一颗。连着2颗都给9号的蔡新平哦，第2次就踢到铁板。是，哇，看起来士气是星海高级中学比较士气哦。第3局有个不错的开球，也发得很好。再给蔡新平这球斜线打得好，对。打修正球开网球，最后这角度一大，对方靠不住直接打进去1-2。7号张永琪的发球，哇，有追拦到2-2，没错看他这个攻击手主攻有在追球了其实慢慢看得越来越熟悉整个一个比赛的节奏。对，感觉到第3局他们现在慢慢进入状况。对，前面2局真的是在状况外。有捞回来，有。把握这个机会球，但中山哇接过头，哇这种失误应该有，对，没过去，4次击球。像这种失误，其实教练最不喜欢看到的这是一个机会球的部分来讲的话，在示意当中球没有接到位，反而接爆，不要造成自己的失误。3-2。在第3局出现了整场比赛下来就是守度啦，跟连续持续，就是看到星海高中维持在领先的部分。好球，打两王者的中间突破得分。蔡新明这球拿下来3-3，双方平手。黄子玲的发球，现在看星海高中这边能不能够再把分数拿下来，继续要回领先。好球！看到3号金宇秋他其实越打越整个亢奋起来他是球队的主力真的是从上面打下来的球。4-3，星海高中再度取得1分的领先。2个人之间打进去，但后排有接到，对，到4号位，哇，又打穿，这一局中山不好打喽。感觉上面来讲的话，整个不管是配球部分，在防守部分，其实星海高级中学部分都已经进入了一个状况。对，真的，现在第3局打到现在5-3的比数，跟前面2局打起来是感觉是2支不同的球队，真的差很多。蔡金明这个球没包到球自己也打出了界外。对，相对来讲的话，这样子中山工商就有压力了不管是在最让人有压力的情况下面，你的失误率就变增加了现在把高1的16号换上来，球员替补黄义轩，新园国中1年级。黄义轩跟蔡新平这边做了一个调整把蔡新平换下来。哇！抢了1颗，
这边直接让新海高中发球直接得分，7-3。落后到4分的情况下，让中山工商这边喊出暂停。对。看到新海高中学来讲的话，其实不管他们今天是落后还是现在领先其他整个士气其实是蛮高昂的团队的士气是比较好。那反而刚才我看到中山工商，其实里面的气氛不是那么高昂，也没有说打死一个球或是很正面，那互相的沟通上面其实还是在有这个问题。这个就是说，我们台湾的球队有些球队在检讨这些事情，因为失误率的高低也会影响到一个球队的成长。没错。那常常就是气氛球啊，常常气氛好，成绩可能就会好。但是，一旦有的时候，失误1颗2颗，慢慢的低气压笼罩在那边，整个打起来都不对了。对，我反而看到外国的选手来讲的话，球队他们其实就是为球一个球打，每个球都很战战兢兢的去打。就算现在我是落后了，我还是很认真在打。对。快攻。就是这样好球之后，整个就是说声音要喊出来。不是说我打死你，好像还跟你说对不起。因为我们整个要融入在这个球队里面的气氛跟这个场里面，但是有时候我们台湾队来讲，比较看不到。现在拦不到，哇！又是一个拦网之后球反弹碰到标志杆的 touch out。对。那我们看到新海高级中学，他们现在是刚进去的高中生他们整队的士气，包含整个打得分之后，整个都跑起来中间快攻推过去，好球。对。稍微动点脑啊，对方那么高，那我就变个小把戏，用时间差吊个球。对，就是说技巧性是其实很多啦，只是看你怎么去运用。最有效就是得分就对了。对，重点在球赶快落到地上去。对。5-8，现在双方打包有准备，对，有在注意7号张永琪，直接跳起来呀，定下去呀。慢慢再追1分，6-8。现在双方分差是2分。哇，好聪明的打点。廖新宇这球就打长一点点了，对角线，7-8，追到只差1分。双方前面一度到4分的领先新海高中一度也到领先到多达4分之多。哇，这个还有好，来看中山。后排的防守也稳了，对。再一波，哇，撞在一起，太可惜了，对。但在第3局，新海高中打出了和前面2局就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个感觉。是，整个都有在融入在球场里面然后其实你会觉得新海高中他们是每一球都在拼，每次都在努力这样子。新海高中被追到平手之后陆凤娇教练喊出了暂停。他们不用给自己太大的压力，说背负着好像海峡队唯一一支过来参与邀请赛的队伍，但事实上他们阵中超过一半都是初3坦白讲都是初3，还没开学都还不是高1。对，还不是小高1，就只是国中3年级的毕业生。但是现在慢慢的和学姐搭配起来，其实有打出这种身高的球队的那种球型球风对他们难得有机会上场因为其实假设没有这次比赛的经验来讲，他们可能上去的机会都没有。对，但是我觉得他们还是一个蛮不错，就是说最起码他们融入在这个气氛里面，认真去打每个球其实这东西就是要学习过程，然后一直在进步。声音喊得很大声。这个发球过长出界之后，再度让新海高中取得领先，9-8。
就是呛死回到了星海高中。快攻有直线有碰到太极，有太极。然后这球打很长，直接飞出去哦，但还是被插到。对，因为他们个头比较高一点，手长脚长，然后所以很轻松就碰到手了。9-9，再度形成平手。罗云倩的发球后排哦，金宇秋的这次后排攻击老二得分。他们整体的一个感觉哈，一个战术也是有用出来的。今天晚上回去应该睡不着啊！今天这个球打得很好，老二对。2号啊，自打在标志杆上，对，直接打成凹赛。11-9，星海高中哦，又把分差拉开2分领先。往前这一波，现在中山再快攻，好短的快攻，哇！结果最后拿分。对，还是一个小球虚攻球哈。10-11，轮到发球4号廖心瑜。稍微进来，这个球打在底线被接起来，哇！真的，对方的 timing 啊，场上的那个节奏慢慢是抓住了。对，这也是他们那边什么移动、原地起跳啊，相对来讲那个手型就会变好看，对，很扎实啊。前两局虽然说在比数上25-9、25-10，中山工商赢得轻松，但现在第3局不好打，不好打。哦，又是在2个人并起来之前把它打进去，直接把球挑过来，快攻啊！你的起跳快哦，但比不过人家是手举起来的快。他其实只有身体手往旁边移过去而已，对，就摸到。13-10。而且慢慢的，中山工商必须要不能再靠前面说，哎，对方失误过多，慢慢的自己的战术阵型要打出来。又一颗哦，又是直接被拦死，14-10。啊，这个球就其实攻击手都攻击的太顺手了。哦，这边中山工商做了举球员的替补，把10号的陈映琪换上来。那12号的罗云倩换下来休息，整个节奏啊重新来 reset 一下。稍微开网，还是被拦到，还是打不进去，15-10。再把攻击手换回来，蔡希平再换回来。对。其实王宇轩上去这一轮其实没有太多碰到球的机会。对。没接好。有打进去，张永琪。张永琪刚刚得分之后，现在下来发球，11-15，中山工商落后4分，接歪掉，还有，来看中山这边怎么处理，被飞吊球，被收起来，哇，危险的，还有，金羽球这个球被接起来，还有，哇，连续几次哦，在这个4号位的拦网是发挥功效哦。对，这也是我们自己的攻击手哦，那成功率太低了。
16比11，星海高中再度把领先的分差拉大到5分。斜线球，对，黄子婷2号位这边斜线打进去哦，为中山工商拿下了1分，12比16。很平，过了，后面有啊，还有有，哇，就歪了，危险危险，对。17比12，仍然是5分差。轮到发球是星海高中金宇秋3号的主攻手。哇，抢球！哦，这一波守一颗，有难道不错？哇，好球！好球！看这个球会不会把整个分数、整个气势提升起来？对。13比17，追1分回来。蔡新平回到场上，蔡新平的发球，有，中间有这个球打后面的杨富轩，对，这球其实也没有说很用力哦，但是点打得很好，对。这一波是从落后5分开始追哦，现在差3分，14比17。哇！直接打进来。对，那他整个时间上面抓准的情况下面，我那个球下来是蛮重的。翟志涵身高178，不是顶高，但是这球啊够重。14比18，现在中山工商仍然有4分的落后。快攻，哇，一个虚攻吊球，好球！现在先不要管对方是谁哦，来自江苏的星海高中，或者是来自台湾哪里的球队都一样，现在就是把战术、把阵型打出来。对。中山工商现在要换6号的林子萌来发球。林子萌身高168公分，也毕业于新园国中。好球，还有，快！哇，好球，好球，太巧，对，太巧。拦网的力道大的直接弹到9米外啊。16比18，现在中山工商追到只差2分。林子萌继续发球，小球，这样子哦，快攻，好球！张浩琪哦，自己顿了一下起来哦，直接把它打进去。对。17比18，看到整个中山的部分，整个队形有回来了哈。现在认真起来。应该说，非常应有水准。对，前面放太轻松的感觉了。就是说整体来讲的话，自己的失误过多。但是现在讲的话，感觉上面他有把自己本身所谓的练习的过程或者基本的队形部分有打出来。进攻时候的卡吧的补画也多了，17、18。一直到大概2个多礼拜前哦，就是还没有确定说，星海高中这些入境的手续能不能够办下来，而且确定哦，能够成型。
也成为女子组的第6支队伍。女子组的部分是采取单循环6队。哇，直线，好球！连续几颗好球哦，现在把在这个波段哦，原本是5分的落后，现在追成了18比18平手。场边因为球员倒地哦，所以擦汗水哦，花了一点时间。好，继续要来发球。接发的问题啊，19比18。是发给金宇秋哦，接发球能力比较差一点。所以这一波等于中山工商得的6分啊，从18比13哦，落后5分到现在超前1分。再一颗，修正 chance， 对，把握机会。背飞，在配合上面还是有点疏失哈，球的高度还是不太够。对。这球打进去之后，现在比数来到20比18，中山工商有2分的领先。比赛也慢慢进入到后半段。大包，好球！哇，连续得分哦。这些技巧就是我们常常在面对可能欧美球队哦，这种身高比较高的球队哦，所必备的。对，从发球开始就破坏他们的一传，才有机会哈。有，还有，对，篮网回来补位补到，再一波打收尾，对方也接起来。后排照打，但是强度还好，处理起来看中山工商转直，好球，好球，对。球员的球只要够长的话，我们攻击手才有办法打直线跟斜线哈。那我们刚刚看到前面一个球，它不够长的情况，只能打斜线。其实举球员的手可以再用力一点，再敢推出来一点。22比18，现在中山工商有4分的领先。再一颗好球！现在在4号位的廖星宇哦，一连几颗的处理啊，都相当稳。蛮敢打的。对。5分领先，中山工商。后排不贼啊，软手。对，金宇秋想要在原本看来是要后排要来处理这个球，但最后球是没有能够打过24比18，现在来到了这场比赛中山工商的赛末点。吊球，哇哦，还有机会。对。好，现在24比19，轮到新海高中的1号翟志涵的发球。目前仍然是中山工商的赛末点。越位哇，今天2队各被吹了一次。对，各吹一次越位，所以让新海高中拿下了1分20。24比20。推开，好球！直线，好球，对。最后这1分哦，是由廖星宇在4号位的直线拿下分数，25比20。
这场比赛地主中山工商是以25比9、25比10、25比20直落3局数3比0击败了来访的新海高中，拿下了今年德摩造级青年排球邀请赛里面的第1场胜利。那整体看起来来讲的话，其实看到新海慢慢的提升了后，那中山其实他也知道说应该发挥他们的水准，然后要把自己的平常练习的东西打出来。那我们会看到，虽然过程里面不是非常那么精彩，但是在第3局会让我们看到两队还是有一定的实力存在的。没错，这边恭喜中山工商今天有一个好彩头在第1场比赛里面虽然第3局慢慢有一点点小小的波澜，但最终还是顺利的把比赛胜利留下来。是，不过也可以期待新海高中在后面几天的比赛可能会有越来越好的表现。没有错，没有错。他们还没签吗？总教练来这边跟我们做一个简短的访谈，是不是先请教练跟镜头前的观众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来自江苏省新海高级中学的教练员陆凤娇。好，教练，我有个问题，我想很多的球迷都有一样的问题。在刚刚这场比赛，虽然说新海高中是0比3败给了台湾中山工商，但是前面2局跟第3局感觉不大一样，呈现出来内容不大一样。可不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说，在中间前2局打完，你可能跟球员做了什么样的提醒，让他们有这样不同的表现？我们是主要是已经有3天没有摸过排球了。3天没摸过排球。对，因为我们来这儿之前，我们先到上海待了1天，因为没有直飞的转机。对，然后住了1晚上，然后昨天到的。今天早上想活动一下，想看看有没有适应场地，没有。然后对，也没有适应场地然后就是孩子们呢到一个新的环境也稍微有一点紧张最主要的是我们来这次比赛参加比赛的孩子们有一半是初中的孩子，其实超过1半。对，因为有一半就场上的一半队员他是4个是初中的孩子。所以说他们整体来说的话，配合上什么还是稍微有一点欠缺。就是第1局、第2局，整个人都是懵懵的，看得出来，不太敢打。然后我觉得今天就当适应场地用了2局的时间适应场地，很快第3局开始慢慢打出那个球风，因为在前面其实大家都看得出来，对球有一点陌生。对，在拦网或者在进攻上会出现一些比较大的、比较明显的 miss， 但是慢慢的到了第3局，感觉那个会让我们需要提醒的地方就出现了。对，就是前2局跟他们讲什么的时候，他们还是没有适应找不到自己的节奏，然后后面呢稍微好一点。正中其实像3号的金宇秋就其实是初3了，才刚刚毕业对，就是初3，今年初3刚毕业。对，还没有真的开学，还不是真正的高中。但其实我们发现正中蛮倚重这位球员，对，蛮多球就蛮多球给到他，对，因为他是我们其实应该说是重点，但是就是因为我一部分的孩子他们就是被调到去打其他的比赛，所以我剩下来几个孩子就没有办法很好的去磨合他们，因为本身准备这个比赛的时候都是有其他孩子在的，临时调整的阵容，就稍微欠缺了一些。那以这一次到受邀到台湾来打这个邀请赛，有没有下一个什么样的目标，或者给什么样的成绩给这些年轻的小朋友？
成绩倒没有下，我只是给他们提出要求，就是说要打出自己的东西，打出自己的节奏来，因为到每一个地方，每一支球队它都有自己的比赛的风格，自己这个训练的节奏，然后我们更多的是来学习跟交流。好，那还是虽然说教练这边没有给小朋友设定什么样的目标，但还是预计祝我们星海高中能够在这个邀请赛里面，最后能够留下好的成绩，留下好的回忆，或者除了比赛之外，有空的话也吃吃看台湾的食物。台湾美食是蛮有名的啊，对，很有名的。那就预祝我们星海高中的球员们啊，在这个杯赛里面还是能够有好的成绩、好表现。好，谢谢，谢谢，谢谢。好，在今天2025登峰造极青年排球邀请赛的第一场女子组赛事，最终地主中山工商第3-0击败了星海高中。非常感谢教练为我们带来精彩的奖评，也感谢观众朋友您的收看。在这里先跟您说声拜拜，我们后面还有精彩的比赛等着您，拜拜，拜拜。